把你，人家是神仙，我是什么？我是个凡人，他怎么会喜欢我？这把剑，谁拔得出，谁拔不出，根本没有关系。不如我们去喊救兵，一起回到天庭吧。现在一切还来得及。陆家，这座堡会死的，我的意中人是个盖世英雄，有一天他会踏着七色的云彩来娶我。 天就要你的命！至尊宝，这位姑娘，我的确有一个朋友叫做至尊宝，他有些话托我跟一位叫紫霞仙子的人说，是不是？ 是不是？说啊！我让你说呀！是我呀！他说过他会来找我，但是他走了。是不是你？如果上天可以给我一个再来一次的机会的话。